星空倾泻，观众人数已超过3500万，创造了世界演艺的奇迹。是一幅画，亦是一片河，亦是一个梦啊，我做过一年一出花，一年一风土，一年一换一个城市，一身一幅画，一世一条河，一身一个梦啊，我一年一出花，一年一风土，慢点儿跑，慢点儿跑。哇，这里的山水好美啊。大自然给了我们最美的桂林山水，也让这里啊成为了人类栖息繁衍的乐土。这里人美景美，处处是故事。在距今3万年至7000年前，古人类就已在漓江沿岸的宝鸡岩、赠皮岩等溶洞掷头狩猎，孕育出无比灿烂的史前文明，让我们穿越历史的烟云，聆听那来自远古的呼唤。